你们干嘛？没事，我去看看。今天怎么菜有点咸啊？咸吗？我尝尝。不咸啊？那我试试。确实有点咸啊。是吗？那我再尝尝。不咸啊，你再试试。还是咸啊。是吧？给我再试试。现在你们俩干嘛呀？都没了。咸。不咸，咸。不咸。